我是陈初韵，徘徊在3个男人之间的女人，阳光粘人、幼稚可爱的弟弟，知性温柔、人生导师般的男人，高冷霸道、内心却很温柔的未婚夫。但是偶尔也会遇到一些麻烦。一切的变化都要从那天晚上说起。哎，杨老师，好的，那我今天把稿子改好就给你。韩子昂，28岁，你张姨的儿子，海归，形象好，又是老板。你的微信我已经推给对方了，你不许拒绝，也不许无视，加了好友发截图给我看，好好聊着。一天天的不省心。妈，不行，我一定得想个办法。Hello。你好。是的。你的咖啡。喂，好的，我们这边再加几个。好，放心。陈初韵，23岁，身高1.70米，体重45公斤 ，A 型血，职业是漫画作者，家住金湖市东湖区华汉府院3栋1504，23年，5胎 solo。我没钱啊，我不买车，不买房，不买保险。保险？什么东西啊？你不是卖保险的吗？我来自 A0295星球，是来帮你实现愿望的。愿望？阿拉登神钉？你可别骗我，我下载了国家反诈 APP。不相信我？快点了，快到期了。怎么都下班了？你做了什么？我说过，我是来帮你实现愿望的。啊？原来是梦啊！早啊，陈初韵。不是梦。当然不是梦，我是来帮你的。你帮我？你离我远点儿。自我介绍一下，我叫柳谦，来自 A0295星球。A05，295。A0295，我们星球是和地球一样的存在。我们的生活是由一台超级生物计算机利用量子的叠加算法来推测事物的发展轨迹。你们的个体行为轨迹具有很强的不确定性，所以你们一直是我们 A0295星球重点研究对象，也是我们超级生物计算机重要的样本数据来源。由于我的一些技术失误，导致你的情感数据发生偏差，因此匹配了错误的订婚对象。当然，你要是愿意配合我，这个错误很快就会被修正的。我配合你？你好，要一杯拿铁，20元。好。你不是想解除婚约吗？我来帮你。你再好好考虑考虑。收款到账200元。陈初韵，大家时间都很紧张。你别跟着我了，我不需要。
韩总，要一起吗？不用，我坐下一把。杨文正，楼上最近好像搬了一家新的游戏公司，你可以去联络一下，看看有没有什么机会可以合作。没问题。快点去退婚，不然你就麻烦了。这么点事拖什么拖啊？楚月，你的稿子我看过了，有几个地方需要大改一下。你的需求我都知道。这故事呢，但你得配合我呀。不过缺乏情感节点，这可不行。我感觉你可以赶紧答应，想一想让我帮你。我受够了！咋的了？对不起，主编，我的意思是，我想赶紧回去改稿子，我迫不及待了。谢谢。主编，你看这个，刘谦，你为什么跟我分手？我们不合适。这个数据，你一开始就知道的，你是不是喜欢别人了？你要这么想呢，我也没有办法。我到底哪里做的不够好了？我可以改。你很好啊，是我不配。你跟他不匹配，我可以帮你，相信我。你能不能别烦我了？你答应我，我就不烦你了。喂，楚韵啊，稿子修改的内容我发你邮箱了，主编要求明天上班之前交稿，我整理了一些素材，看能不能帮到你。好的，我会抓紧的，杨老师。你不要有太大压力啊，有什么问题呢，随时找我。谢谢杨老师。喂，妈。韵韵，你把明天时间空出来啊，跟小韩见一面，好好打扮一下，化个妆。妈，我忙着呢。哎呀，结婚才是你最重要的事儿，妈是不会害你的，我都是为了你好。行，我知道了，妈，我先改稿子了啊。你跟韩子昂匹配指数太低，这样吧，我不仅帮你解除婚约，再给你找一个真命天子，如何？你真的要把后半辈子交给一个面都没见过的人？明天西餐厅聊聊订婚的事。答应他，明天我去帮你解除婚约。那我要怎么说啊？我帮你啊。你想怎么帮我？你愿意配合我吗，陈初月？你愿意吗？恭喜你啊，马上就要跟他结婚了。可是我都跟他没有见过。谁让你一开始就不拒绝呢？那我要怎么办啊？和他结婚啊！和他结婚之后，为他生儿育女，洗衣做饭，熬成黄脸婆，再被他抛弃。
你会后悔的。喂，喂，韵韵啊，你出门了吗？赶紧过去，千万别迟到啊！好，我知道了吗？只要你愿意配合我，我就能让你恢复以前的生活。你愿意配合我吗，陈初云？你愿意吗？就这品味？你是韩子昂？嗯。看看想吃什么。韩先生，出于对你的尊重，我希望我们能够开诚布公，但同时我也希望你能明白，我不是有意伤人。陈小姐有话不妨明说。我觉得我们不合适，但具体原因我不方便透露。抱歉，我说话有点太过直白了。没关系。那陈小姐的意思是？很简单，取消婚约。没问题。那太好了。但是，想退婚，你自己说。可以，但你得在场。好。成交。不行不行不行，取消订婚的人必须得是他。有区别吗？当然有了，不然我一天清静日子都过不了。话已经说出口了，改不了了。不行，肯定不行。那你想怎样？子昂啊，你也不小了，怎么家里一点女人的痕迹都没有啊？陈初玉你见过了吗？觉得还行吧？不怎么样。我不管，我就觉得呀，她是我未来的儿媳妇。她一会儿来家里，让她自己跟你说。你给我挑的这是什么衣服呀？怎么了？这不挺好的吗？见家长不能穿这个。见家长怎么不能穿这个？外星人，你懂什么呀？我怎么不懂？来了。
好巧啊，咱俩竟然住同一个小区。初运来了，阿姨好，来吃点水果。谢谢阿姨。最近挺好的吧？哎，你妈总跟我念叨你呢。挺好的。我果真没看错呀，你俩越看越般配。阿姨，韩子昂有话跟您说。是吗？阿姨，韩子昂说他不喜欢我。我只是说我们还不够了解。这事儿啊，是有点草率，你们互相了解一下不就好了吗？他有喜欢的人了？我可没有啊。阿姨，是这样，我和韩子昂才见过1次面，就说订婚的事儿，是不是太早了？要不这样吧，以后你们每周啊约会2次，够你们互相了解了吧？不用我没了吧？空。哎，你别害羞啊，以后约会的时候多拍点照片，我和你妈都想看看呢。啊？要不就3次，就这么定了啊！来，起来！妈，哎呀，来呀！坐下。子昂，以后你要好好照顾初运，这多好的孩子呀！这就对了，这才像样嘛。怎么还要约会啊？要不是你这性格，这事儿早解决了。可你不都保证我的生活不受影响了吗？行行行，我来解决。不是说好取消婚约的吗？为什么在你家的时候反悔了？是你自己要求解除婚约，我只答应你我在场。你干嘛？完成 KPI， 每周3次。走吧。哎，既然约会，男生给女生买东西不过分吧？你想要什么？把这个广场给我买下来，改名为初运广场。我还要天上的星星，有一颗叫 A0295，我要用我的名字命名。好。好。好。这个，还有这个。好看吗？一般。你怎么能让一个跟你没有关系的男人花这么多钱啊？拜金女啊，男人肯定不喜欢这样的。所以你就是靠贬低我来让韩子昂跟我取消婚约的？目的达到了就好了嘛，何必那么在意过程呢？你不用帮我了。为什么取不下来啊？契约一旦生效，必须在修正错误之后，帮你找到真命天子才能取下。没用的，你摘不下来的。明天我会把这些东西退回去，我不想再看见你了。啊，你莫名其妙。院长有什么指示？柳谦擅自干涉地球人的情感，可能会有暴露我们星球存在的危险，将他快速抓回。收到，院长。你提意见。文长，你这内容不行啊。你说哪个？谁看我是赢的？我比你懂。我先标记一下。你把这给我改了。看这个，这哪行？
初月，来挺早啊，再晚会儿就赶上午饭了。不，这冲突太弱了，得有个特别点的噱头，比如加个外星人袭击什么的。不过这也不够狗血啊！要不再来个你三你四？这样人物也太混乱。你说什么？我说你说的对。一个故事看的是男女主互动，来个女三女四做什么？你懂不懂啊？还有啊，现在你这个人物画风太 Q 了，偏幼稚。你一个大男人懂什么少女漫？陈初月，你怎么不怼他啊？主编，其实我觉得这个漫画的设定还是不错的，要不我再跟初韵聊聊吧。行，那今天就到这儿吧，散会。活该。初韵，其实你那个漫画我还挺喜欢的，只不过现在呢，里面两个主人公的性格差异不大，戏剧方面你得加强一下。而且我感觉其中一个主人公跟你性格蛮像的。其实我在塑造外向型人物性格的时候，确实会比较困难。这样啊，你可以先参考一下你身边人的这种性格，我呢帮你找一些相关作品，到时候拿给你看一下。你先这么改，后面其他的到时候咱们再讨论。好。哎，你还没吃早饭呢吧？我那有三明治，给你拿一个。好。静点，是我。益达，怎么是你啊？嘘。院长发现了数据错误的事，说要重罚你。哼。我想帮你。不需要。可是你现在的处境真的很危险。跟你没关系。今天你们公司给你三明治的那个人叫什么？你喜欢他？我没有。看着是挺不错的，我帮你追他。不用。你早上吃的啥？我没吃，我就喝了一杯拿铁。哎，听说楼上的游戏公司要跟我们合作，是吗？啊，听说老板可帅了。看什么呢？没看什么。他就是游戏公司的老板。各位，这位是尔哲科技的老板韩总，大家欢迎。哎，您走。我们今天会议的目的是挑选出合适的漫画 IP 进行游戏改编。赵一刚，你把你的项目跟韩总说一下。好。尊敬的韩总、主编、各位同事，大家上午好。那我的项目呢是隔壁兄弟，讲的是两个男孩从白手起家，一起打斗拼搏，直到称霸的故事。那这个项目呢，不仅有市场最热门的热血冒险因素，最重要的是它的数据是非常高的。那我相信有数据作为依靠，加上与韩总的合作，这一定会是一个火爆的项目。非常期待与韩总的合作。我讲完了，谢谢大家。轮到你了吧？陈初月，上。
我来给大家介绍一下，他今天有点奇怪这个项目，讲的是2个性格迥异的女孩一起生活、互相影响的故事。两个主人公，性格迥异的故事。其中一个主人公就是性格比较内向，另外一个是，你先坐下。韩总，陈初韵是我们公司的创作型人才，可能不太善于表达，我帮他补充一下。他今天有点奇怪，这个项目我们介绍的是2个性格完全不同的主人公一起生活、互相影响的故事。那么其中一个主人公呢，我们的设定是内向型人格，他的身份是职场小白，而另外一个主人公的身份则是企业的霸总。所以说我们给他的设定是外向型人格。你们俩匹配指数也不高啊，才73。那么由于2个主人公的生活环境不同，所以说对待事物的处理方式也不一样。就这样，韩总。韩总，您对哪个项目更感兴趣一些？韩总，那我这个项目呢，从上线开始，数据确实是不错的，光是站内的评分就达到了8.6分。当然了，还有上升的空间。这也不高啊，你几分？你不会比他还低吧？韩总，虽然说2个项目风格不同，但是呢，也是各有各的千秋。而且这2年女性向的游戏发展前景也是非常不错的。老板，之前说就这样。隔壁兄弟这个项目有热血、冒险等热门元素，虽然它的风格非常适合我们公司，但是现在的市场已经趋于饱和。他今天有点奇怪，这个项目虽然故事情节不完整，但如果加入奇幻的爱情故事还有悬疑元素，我想应该可以区别于市场其他的类型。说这么多，到底选哪一个呀？哼。那韩总，您的意思是，这2个项目我会带回去研究，等评估结果下来之后，我再告诉你们。好，那就辛苦韩总了。我觉得韩总一定会选你的，知道吗？陈初韵，就你那项目啊，数据一般，内容呢更是没啥新意，韩总肯定是选不上，你就别抱啥期望了啊！韩总选什么都不知道呢，说不定就是初韵呢。哎，张雅，你到底是谁的责编啊你？他就是嫉妒。嫉妒？我用得着嫉妒他？就他的内容，我不用脑子都能写。哎，你这干嘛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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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刚才主编布置的任务完成了没有？快去！初韵，刚子的话你别放在心上，他这个人就这样，你也知道，别理他。我知道。再说那个数据其实没那么准确的，更何况你的漫画毕竟才刚上线嘛，还不着急。我没事的，杨老师。公司那边合不合作的话，具体还得看他们的需求到底怎么样。我就只想画好我的漫画，其他的我也不强求。行，不过呢，你也尽量把握，如果能抓住这次机会的话，对你来说也是个新的体验，加油。谢谢杨老师。先忙吧。小叶，我想要一杯柠檬水。好的。陈初韵，刚我可看见了，那人太嚣张了，这你也能忍？算了，我都习惯了。我懂。谢谢。我文件夹呢？我不知道啊。坏了。又是你！哎，我发现你不仅不带脑子，你还不长眼啊！
公司门槛都这么低了吗？真是什么人都能进。大男人这么小的陈初月，这你也能忍？我实在忍不了了，交给我，我来帮你教训他。继续忙吧。